下面请您欣赏相声《学评书》，表演者李根、杨鹤通。谢谢大家。高峰相声专场啊，是高峰是德云社优秀的相声演员，没错，说得好啊，嗯，大伙儿都来捧。是您喜欢高峰，您喜欢相声事业，我也喜欢相声。哦，您也喜欢相声啊？不过我喜欢天津的相声演员。谁呀？天津有一位提起来大伙儿都知道，您说说。高英培，高老。高英培的相声好、嗯、高英培范振钰一场火爆的组合呀，太好了，这个声音搭配的好。嗯，高先生一张嘴声音在高八度，调门高，就这样，范振钰范先生这边还真这样，哎，有反差。嗯，相声说得好，是，我就喜欢高英培。哦，您就喜欢。哎呀，追着听高先生到哪儿演出，我就追到哪儿。您是真喜欢，就喜欢高英培啊！但是很遗憾，怎么高先生离开了我们？嗨，人嘛都有这一天，故去了。是，还得听啊。嗯，我又发现北京有一位，谁呀？马季。哦，那更好了，特说得好。嗯，追着听，是，就喜欢马季。你瞧瞧，马先生到哪儿演出，我就追到哪儿，这么喜欢。但是很遗憾，怎么马先生离开了我们？这比较突然了，也死了。嗯，喜欢马季，马季死了，是，还得听。还听谁呀、啊、我又发现有一位，谁呀、啊、侯月文。哦，那是我们亲师爷。说得真好啊，哎，太不错了，追着听。哦，也喜欢侯先生到哪儿演出，我就追到哪儿。你看看，最喜欢侯月文。嗯，但是很遗憾，怎么样？侯先生离开了我们啊，这更突然了，也死了，心脏病吗？现在我最喜欢的那是就是您了。哦，不，不让听，您再给我听回去。这是跟您笑谈，确实是喜欢相声，真喜啊！我不光喜欢相声，还喜欢快板儿、嗯、啊，山东快书、评书，这都是我喜欢的。曲艺您就喜欢啊，尤其是评书、嗯、最有研究。哦，最喜欢评书。我个人认为啊，作为一名评书演员不容易。是吗？首先说博古通今，嗯，得有一定的学识。哎，没有学问说书说不了，读书得多呀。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，您说说。有这么一部书。什么书？聊斋志异啊，这又叫鬼狐传。原文呢好几百个小故事组成。嗯，您看每一个故事五六行字儿，是，可这五六行字儿，真搁到老先生嘴里，怎么样？能说半年，能说这么长时间？哎，我给您学学，您来来。老先生说书都这样，嗯，一拍这个小木头，这叫醒木，是，上来，话说，这位公子正在屋中秉烛夜读，天热呀，把窗户推开了。忽听外边传来了阵阵的笑声，这位公子回头观看，呀，见一女子年方二八，把这女子让到屋里来，两个人对坐而谈。这一谈可不要紧，此女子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诗词歌赋无一不晓。二人越谈越投机，越谈越投机，这才携手入罗帷，有赞为证：色色色，长君子人之志，灭小人之威。多少英雄被淹没，大丈夫难把这美人关过。好，哎，您听了吗？嗯，这个词句呀，那真叫通俗易懂。是，听这段还真有入迷的。这还有入迷？我哥哥听这段入迷了。是吗？听完回家直琢磨。琢磨什么呀？我哥哥是天津人，嗯，没事研究。哎呀，感情界聊斋、嗯、有玩意儿啊。有什么玩意儿啊？晚上看书，嗯，来女的，大美人，狐狸精、嗯、哎呦，长多尊呐、啊！
我也来来吧。他也来来。我晚上看聊斋，大美人狐狸精也来找我，你这不疯了吗？这不想入非非吗？家里有房子不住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郊区坟地边上租了一间平房。坟地边上租一间平房、哎、人里头有这个电灯，他把闸拉下去干嘛？换这么长的白蜡烛。有灯吗？不用点蜡。哎，要这氛围，把这蜡烛往这一放，推开窗户一看，外边全是坟包啊，冷风一吹，您听那动静，我哥哥头发都立起来了。哎呀，可够瘆的啊！那能不瘆得很？没事儿，为了大美人狐狸精，我豁出去了。哎，买了很多版本的《聊斋》，嗯，一边看《聊斋》，一边看表。看表干嘛？等狐狸。等狐。你说这不胡琢磨吗？一看表啊，十二点了。嗯，这狐狸没来呀。一点了，这狐狸闹表别坏了吧？哎，狐狸还有闹表。两点了，嗯，这狐狸怎么不起呢？咱这么说吧，一晚上过去了，嗯，狐狸没来，不灰心。怎么着？第二天接茬等，还等。一个星期过去了。狐狸没来，嗯，狐狸不是不来吗？是，我找狐狸去。上哪儿找狐狸去？北京八大处，深山老林呢。哎呦，背着行李就去了。呵，您还别说，找一个星期回来了。我一瞧，我赶紧问问吧。哥，嗯，找着了吗？找着了。找着了。搞定了吗？嗯，没有。怎么没搞定啊？公狐狸，公狐狸，好家伙！我一看，我快跑吧！跑什么呀？我怕他们把我搞定了。陈圈，这不想瞎了心了？闹多大笑话啊！就是他入迷了，这是书迷呀、啊啊！你说评书为什么让人入迷呀、啊？因为什么？他有艺术魅力。什么魅力？头一个，评书演员得会用扣子。什么叫扣子呀？说白了就是悬念。哦，常听评书的观众，咱们知道。说书的说到最后一拍这小木头，这叫留悬念。是，都这样。这位英雄手起刀落，欲知此人生死如何，明天再说。这就不说了。这人是生，这人是死。嗯，今儿不提了。不知道。想听吗？是，明儿来。哦，这就叫扣子。哦，那这位英雄一拧大枪，杀入敌阵，欲知生死如何，明天再说。扣子，哦，非得留着最关键的。杀出去没有？怎么着了？不提了。嗯，非得是见生死，呵，关键玩了命了，啪一摔，留扣子。你瞧瞧，拿您来说，我怎么样？您叫杨鹤通。是啊，你也能留扣子。我还能留扣子？您太能留扣子了。怎么留啊？话说杨鹤通，嗯，翻身跳入粪坑，跳入。欲知杨鹤通是撑死还是淹死？咱们明天再说。好，赶这哎，赶这扣子一留完，底下观众纳闷啊。纳闷什么呀？哎，这新鲜，这杨鹤通不是说相声的吗？嗯，没事跑粪坑里干嘛呢？这得听听。哈，第二天全来了，买票坐头一排啊。杨老师上台在底下说，大伙儿听着，得接上昨天说的呀。嗯，这一听豁然开朗。怎么样？归齐撑死了。这我这算顺应民意是吧？哎，这就是扣子。嗯，过去说书的那个老先生，有一位王老先生，姓什么叫什么时间太长忘记了。哦，您都说出姓王来了。那扣子留得好啊。嗯，呵，了不得。您兜里头搁着火车票，王老先生说书，您猜怎么着？怎么样啊？火车票作废。就这么吸引人。哎，而且语言还好。是吗？语速非常的慢。哦，我给您学学。您给来来。这位王老先生说出这样。嗯，上来一鞠躬。先挽袖子。显得这么稳重。
话说，这位公子要喝茶，拿过茶碗，这手掐了一把茶叶，把这茶叶放到杯中，放完之后定睛观看，搁多了，搁多了这么大反应啊，搁多了，哎呀，犯罪呀，真会过日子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嗯，这位公子爷开动脑筋，诸位稍安勿躁，按现在钟点来说过了一个钟头，想了这么长时间，公子爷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什么主意？取出点来。这是公子是傻子。乐什么呀？空了，全拿出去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又拿回来一点儿，诸位，这才正好。您可听明白喽？他是要喝茶，是，不是要吃茶？没有水怎么喝？一伸手，啪，抓过暖壶。把这三儿拔下来，啪一扔，这也不是多少只手。搅和了啊，搅和了啊，比后任还缺德你。我说到哪儿了？抓过暖壶，啪，这三儿就扔了。你催我一脸，啪，把这三儿一扔。抓去暖壶，蹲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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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蹲，把这水倒进杯中，倒完之后定睛观看啊，凉水，这老先生不挨揍吗？有时也逼青脸肿的，这多可恨你说。当然了，咱们这是夸张了一点，嗯，啊，夸张了一点。是说这什么呢？老先生说的确实是好，哎，啊，说这个大武艺，那说的绝极了，吸引观众，兜里有票作废。是，话说大爷卢芳，二爷韩章，三爷薛庆，四爷蒋平，五爷锦毛鼠，博玉堂，南侠展雄飞，北侠欧阳春，双侠丁兆兰，丁兆慧，小侠可以爱虎，十位英雄正在酒楼之上饮酒，忽听的楼梯口腾腾腾上来一人，十位英雄定睛观看啊，只看的是捏呆呆发愣。这就不说了，他说完了，不是，这就底下观众愣了，嗯，来谁了？就是，了不得，这十位，在这部书里是尖子啊，这叫书胆呢，能耐最大，是，没有超过这十个人的，怎么着，上来一个人，把这十个人给镇住了，哎呦。这人是谁呢？就是你见仙到了，这得听。嗯，第二天来了，老先生不慌不忙，喝点水，跟大伙聊聊天，得接上昨天说的术语，这叫圆扣，一拍小木头。话说大爷卢芳，二爷韩章，三爷薛庆，四爷蒋平，五爷锦毛鼠，博玉堂，南侠展雄飞，北侠欧阳春，双侠丁兆兰，丁兆慧，小侠可以爱虎，十位英雄正在酒楼之上饮酒，忽听的楼梯口腾腾腾上来一人，十位英雄定睛一看啊，只看的是捏呆呆发愣。您猜是谁呀？嗯，不是别人，那是感情是跑堂的上菜。嗨，这弄个跑堂的憋一宿，哎，这就是扣子啊，这就是吸引人的地方。哎、你要头天晚上啊，上来一人啊，跑堂的上菜，没人听了。哦、
这就叫扣子。是是是，这是艺术魅力之一。嗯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什么呢？说书的口得正。什么叫口得正？得是普通话，方言不行。嗯，方言说书也有个别的，但是人家是属于艺术魅力、哦、艺术特色，这没什么说的。但是严格要求，最好的评书演员得是北京人。是吗？您像袁阔成、袁阔老，那说书说得好，好极了。尤其是《三国演义》，那长坂坡、子龙救主，说出来讲究三个字。哪三个字？精气神。您给学学。一说这样，嗯。话说四爷常胜将军赵云、赵子龙，怀揣额斗，全凭胯下马，掌中亮银枪，在曹营杀了个七进七出，这才闯出重围，来至党阳桥前。见桥上站一大汉，非是旁人，正是三将军张飞。赵云抱拳拱手：“哎呀，三将军，恕末将甲胄在身，不能下马施礼。”张飞道：“死将军免礼，胜负如何？”哎，惭愧惭愧，敌众我寡，大败而归。曹兵随后就道：“大哥现在何处？”大哥在松林中等候，你前去相见，这里有俺老张抵挡一阵。说罢一刀掌中扎，八蛇矛是哇呀呀怪叫。嗯，您看了吗？还真好，精气神。非得是普通话，方言麻烦了。嗨，我觉得您这说的呀无所谓。怎么无所谓啊？是什么地儿的人用什么地儿的语言，听起来亲切。您呢胡出主意了。什么叫胡出主意？方言。嗯，拿我哥哥来说，你哥哥找狐狸那位，找就想瞎了心那位，这位他是爱听书，嗯，也爱说书，平时自己也说，哎，每天五六点钟，嗯，小区弄那么一张桌子，合算是手绢啊、扇子呀、醒木啊，道具满齐，哦，到点开书，正赶上上周我回天津，是，也说一段什么书、啊？寸了。就是刚才那长坂坡啊、哦，就是刚才最热那段。我一听他说的还真不错。怎么样？本身是天津人，嗯，说出来天津话、天津味儿、天津字儿、天津口头语、俏皮话，嘿嘿，他这段里都有，全都有。我给您学学，您给来来。他说不像我们，嗯，我们是规规矩矩，他是撸胳膊挽袖子，呵，这样，他得挽起来。干嘛都挽起来呀？他说看着卖力气，好。一团尚武精神，哎，往这一站，尚武精神就是不知道下午什么样，不知道下上下午的上午。你说我给您学学啊，您来来，天津味儿，嗯，拍小木头，这回说谁？话说四爷常将军赵云、赵龙，怀揣额斗是全凭胯下马，掌中。这根枪，这啊，赵云哎，在曹营杀了个七出七入啊，好费劲！好家伙，贵旗借财闯入重围。嗯，好，赵云来挡桥，见桥头再大个，您猜谁呀、啊？哎呀，太跟了，敢请张飞。赵云是抱拳拱手啊！哎呦，这不张三爷吗？张飞还礼，爷爷爷，老四，有戏吗？赵云说：“好家伙，我崴了。”哎，你猜怎么着？他们人辈多，我人辈少，打不过他们。嗯，我今儿脚心上长痦子，我点儿太低了。还有俏皮话。张飞说：“没事儿。”嗯，老四，揍你打，揍你打。谁呀、啊、小曹没嘛没嘛，别看跟你人不人流，跟我的敢，我踹不死他。我你让他扫听扫听，我谁呀、啊、谁呀、啊、我愣子，我是您说这书那能听吗？这听着还真是好听。说一半底下观众哇跑啊、嗯、一边跑一边议论，议论什么？跑这哪儿张飞整个流氓啊，这是这不像话了。这个说书他就不行，还真是评书演员，不是说
是个人就能说书，这还有要求吗？好多新鲜，是个人就说书，那这行太好干了，是吗？一嘴大方言说书，嗯，怎么可能啊？那个、哦、又来了，还甭说说书了、嗯，干主持也不能有方言呢，您说是不是？那当然了，啊，评书尤其更严格的要求，手眼身法步。哦，对，身形上还有要求，多新鲜，是吗？动作跟这个语言配合的得好，嗯，您像这个小武艺，一说出来精气神，手眼身法步。从上场给您学，您给来一段，他是这样。好嘞，话说小侠爱虎正在屋中饮酒，忽见当院一道鹤影，小英雄扑吹灭灯光，打电步跳到当院，探背膀摁崩簧，擦啦啦宝刀出鞘，来一个缠头裹脑，夜斩八方藏刀式。好吗？还真漂亮。您看了吗？他这个动作跟这个语言配合的协调，嗯，更严格的要求说，评书演员胳膊腿有毛病，有残疾不行。这我跟您又有意见了。您怎么老有意见？本来就是评书，关键听的是嘴里，说普通话就行了，跟身上没有什么要求。残疾同志说书，哎，无所谓，咱甭说腿上有毛病了，哦，手上有点毛病。什么毛病？大毛病没有，嗯，拽手，拽，哎，我们北京话这叫拽子呀。您这样说书，嗯，怎么说呀？这怎么了？这可不是包庇残疾人哦，不是说讽刺残疾，是，这是咱们内容需要。嗯，我不知道您哪位亲戚朋友有这方面的缺陷，有这方面的缺陷您多多原谅哦。凡是拽手的都是杨鹤通他爸爸就完了啊。我怎么那么惨呢？哎，要不怕人生气，您看这拽手说书，这我生气，他就不好看了。啊，无所谓，我给您来了。您来话说小侠爱虎正在屋中饮酒，忽见当院一道鹤影，小英雄扑吹灭灯光，打电步跳到当院，探背膀摁崩簧，擦啦啦，哎，哎呀，您这是说书，这不自杀吗？就是，这得糟践我们多少评书演员呀！他没有这样的，就是。您看我对评书有没有研究？您还真有研究。我喜欢评书。您还真爱啊！评书这门艺术那是很传统的艺术。是是。现在，评书界，像什么袁阔成袁先生，嗯，单田芳单先生，是田连元，天津的金文生金先生，是刘立福先生，这都是评书界的大将。哎，这都是好片，说的都好。嗯，没事，我在家里头对着小镜子，自己啊说一段。您也会。我不叫会，那您这是背背词儿也就完了。哦，今儿高峰专场，是大伙儿也捧，我给老几位学一回评书，您看怎么样？好，我们听听您这段评书。这个咱跟人家专业评书演员没法比哦。啊，现在这个咱这像不像三分样啊？我给您来了，您给来了，我这也有定场诗哦。你还全都有？哎，没错。哦，说一个评书小段，好，随堂演绎。太好了。嗯，这一乐呀，就有人听过这书，不是听过，他们想听全本的《隋唐演义》。反正后边高老也累了，让他歇会儿吧。那您那全本的，有的演员一说能说三年呢。对，咱们不像他们似的，咱们说一个小片段、小章节啊，这叫韩擒虎挂帅。哎，就是一个嘴里的基本功，是吗？您看看怎么意思、啊？您给来了，兴许有忘词儿的地方。嗯，忘词儿了，您可千万别轰我。今儿高峰专场，您多多捧场，您注意。啊，你听怎么样？我听见是哈，您各位不亏心吧？哎，这个，您细听，您听这词儿就跟没说似的。这
甭就跟就是没说。您注意，听书看戏劝人方，三条大道走中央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人间正道是沧桑。他让你再来一个，还使相声。话说隋朝第二个皇帝杨广，此人昏庸无道，登基以来天下各路英雄纷纷起义反隋。南阳关有一位大英雄，名叫武云昭，带领一少人马直奔京城。杨广命老元帅韩擒虎挂帅出征，出征之前要在教军场内点兵派将。放眼一望，只见教军场威风凛凛，煞气腾腾，那真是辕门五彩扎，方砖砌甬路，路旁铺金沙，翻带迎风舞，门旗左右插，龙旗伸利爪，凤旗赤生花，虎旗张血口，豹旗露钢牙，八杆任标旗，翻飞似彩霞，劲律高悬挂，治军条文家，鸣金不退下，擂鼓不进发，造谣兵鬼话，任意乱喧哗，茂公受奖赏，疆场霸才发，酒后离城池，私自入帐衙，金银良家女敲诈霸，名瓜若饭，上律款式立拿严惩罚。但只见有飞龙七，飞凤七，飞虎七，飞豹七，飞镖七，三十六杆天罡七，七十二杆地煞旗，一百零八杆压阵旗，摆了个一字长蛇阵，二龙出水阵，天地人三才阵，四门兜底阵，五出五方阵，六丁六甲阵，七星北斗阵，八卦连环阵，九宫阴阳阵，十面埋伏阵。正当中有一杆大道旗，白月光，红火焰，上绣斗大的韩字，四角写着三军司命，被风一吹，啪啦啦，旗幡招展，是浩带飘扬。只见韩老元帅往这一站，可够威风的，有赞为证：金盔金甲淡黄袍，五谷传承盼甲涛，护心镜放光豪，丝鸾带扎稳牢，鱼踏尾虎单口，战群又把柯西照，红中衣袖团豪，五彩靴足下套，胯下马明黄标，踏山梁如平道，日行五百夜逍遥，亚赛云龙入九霄。老元帅心中暗想，此次征讨武云昭乃是不义之举呀、啊、但是为了大隋朝的江山，为了我韩家的名誉，也不能落他个不忠不孝不仁不义的骂名。想到此处，老元帅一撩踏尾，腾腾腾走下帅台，冲着左右一声喊：众三军摇，给本帅备马抬刀。有人拉过青鬃兽，抬过大砍刀，只见这口刀，刀长三尺三寸三分三，背后一直刃包一丝，光闪闪明亮亮，冷森森是逼人胆寒。刀上血槽都满着，是杀人不计其数。再看这匹马，头至尾足有丈二，蹄至背高有八尺，细铁锁大铁板，细脖枪，刀狼肚，小耳朵，大嘴叉，鞍颤鲜明。马挂三蹄胸，项带威武灵，浑身上下去油黑。韩老元帅把战马打量打量，紧紧肚带水貂翎，摸马鞍颤，刺棒结实，这才认凳